帕里亚说肚子饿了，过来问妈妈什么时候开饭，小家伙可爱爆了。另一边哈米德的哭声却传过来，不清楚什么原因。每个人都有优点和缺点，我们应该多往好的地方看。情人眼里出西施，不是对方真的是美女，只是情侣包容了缺点而放大了优点。波斯诗圣萨迪在《蔷薇园》里说，在仇人眼中，我的优点也成了过错。我虽是蔷薇，他们却说我是荆棘。与其抱怨玫瑰丛长满了刺，不如庆幸刺丛里开出了玫瑰。米娜带着孩子在帐篷里吃饭，阿扎达好像是睡着了。萨米和哈米德吃饭前要先洗手，厕所旁边安装了一个水龙头，还是很便利的。等到水电接通，这里的生活也会更加的便利。萨米匆匆洗完手脸，赶紧跑回来，他的肚子也饿了。今天的午餐比较丰富，有烤肉，孩子们喜欢吃。休息片刻后，工作继续，有了搅拌机，只需要把材料铲到里面，自然就省力而且高效。这里的活交给小工，巴纳是工头，属于技术工种。他先把地面铺上一层底基，方便后面铺钢筋混凝土。年轻人干活还是比较有冲劲。以前米娜的御用小工成为了皮亚的摄影师，这个小工可能会成为新一代御用小工。房子的格局纵横交错，有人可能会好奇，这里一个格子是否就是一间房子？其实不是的，这里是基础的承重结构，后续会在草里浇筑钢筋混凝土，形成支撑整栋房子的条形基础。最终房间怎么分，是在地上砌墙时决定的。有人担心地基会不会太浅了，那样看米娜建几层楼，撑死就3层楼。根据农村自建房通用标准，3层以下的地基应不小于 0.5 米，保险点会建到 1.2 米左右。当然也要根据当地的土质来具体判断。米娜现在的地基是达到标准的，如果建更高的楼层，就要找专业人士来测算了。铺到后面，前面的地面已经干燥，可以踩在上面。小工把水泥浆从上面倒下来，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闭环。萨米在旁边看着，很可惜，他今天帮不上忙，只能在旁边偷学。只要他发现自己力所能及的事，大哥就会立刻出动。小工开始清洗搅拌机，收拾工具，准备下班。底基层已经铺完，等它彻底干燥，明天运来钢筋，就开始往上建了。因为房子面积比较大，估计米娜还是会请专业建筑队过来协助，集中处理一些事情。老人做事比较讲究，把洗完的脏水会推到远处倒掉。
这片工地就不会搞得湿漉漉的。巴纳完成任务，告别离开。米娜感谢了对方的付出，自己再处理一下首尾，也要回去了。帕里亚看着工人，好像有些不舍得。到了下午，温度开始降低，小妹也穿上外套了。米娜把水管等工具收起了，放到搅拌机一边。老人也在帮忙收拾，他和米娜一样，都要走路回家。老人穿上自己的衣服，告别离开。哈米德有些咳嗽，好像是生病了，难怪今天发挥不好，刚刚还在哭。米娜清理好周围的东西，带着孩子们回去。走到一边，突然想起还有件事。原来米娜忘记给水泥遮盖住了。虽然现在雨季已过，下雨的可能性不大，还是做一下预防。谁知道老天会怎么样安排？米娜还担心被风吹走，塑料布上面又盖了一些砖头，把工地处理得妥妥当当，这才带着孩子们返程。萨米提醒妈妈，电线还在一边，工地太大了，米娜忙里往外，还是会重新纰漏。她把电线也收起来，还要等电工把厕所的电路铺好，明天瓷砖工也要来工作。一堆事挤在一起，要一件件来做。可能会有网友提一些建议，米娜都有考虑，需要有时间来安排。一家人走小路回来，牧场感觉有些冷清了。米娜走到哪里，人气就带到哪里。虽然以前有些不理解米娜的做法，但是米娜从来没怀疑过自己的，她一直都在往前走。米娜喊萨米去看看母鸡有没有下蛋，不过哈米德抢先去了，他对捡鸡蛋很积极。米娜问哈米德为什么只围观不进去捡鸡蛋，哈米德害怕母鸡跑出来，所以采取观望的态度。小哈已经给母鸡下了最后通牒，不把鸡蛋交出来，他可就要进来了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想要了解米娜的最新动态，我们明天再见。